又开心。没错，我手上的这个就是全新发布的 OPPO Reno 11系列啦。为什么这么快又出新了呢？一般上手机是每年出一代嘛，这个半年就出了一代，所以转眼间 Reno 系列已经出到11 Pro 啦。像这个跟上一代的 OPPO Reno 10系列又有什么分别呢？首先来讲，外形分别是还真的蛮大的。荧幕尺寸的话是差不多啦，6.7寸的 OLED 屏幕，120赫兹刷新率了。可是它的相机模组就非常明显的不一样啦。它们都是椭圆形的，可是它的相机模组从这样子的大概转来这边这样子，这个是这样转。我也不打算解释清楚啦，总之是非常不一样就对了啦。相对来讲，它的相机模组比较像 OPPO Reno 10 Pro Plus 这样，因为 OPPO Reno 10 Pro Plus 跟 OPPO Reno 10 Pro 差很多，不知道为什么。但是它的相机模组非常特别的是，周围又多了一个巴黎钉纹的一个质感，所以有设计感的同时又有点帅气哦。当然最亮眼的一定是它的杯盖，对不对？我手上的这台是白色的月光宝石波耶波罗蜜，你们懂波耶波罗蜜吗？起的，不好意思，一个是2000几年了吗？一个04年的，一个99年的，99年比较老水，不懂怎么会懂赵星起啊，我也不懂怎么。为什么我觉得它很特别嘞？而且这个系列是主打宝石系列的一个感觉啦。我们 Malaysia 有的是白色跟黑色，曜石黑。中国的话还有2款青色，萤石青、松石绿，非常猴一头的配色啦。首先来看一下我手上的月光宝石白啦，乍眼这样看呢，是一块块大块的宝石组合起来，可是丢一下一个 angle， 又有很多小细闪，好像星星这样。再丢一个 angle 就会看到很多石头般细细的一些花纹跟纹路，这样我个人觉得是很有质感，很好看。它摸起来的话，就像 baby 皮肤那种嫩嫩的磨砂质地，就怎样都不会沾指纹。除此之外，它的重量跟厚薄度也比上一代减少了，从185g 变去了182g， 从7.84mm 变成了7.5mm， 整体手感就更加好啦。那 OPPO Reno 系列一直最强调的就是它的人像拍摄非常的赞，这个全系列都搭载了单反级的镜头。到底什么是单反级？你们懂什么是单反级吗？你一定懂的，单反就是 DSLR 不是，因为我们很少用 DSLR 讲华文，可是它就是 DSLR 那种大相机 photographer 拿来拍照的单反相机啦。这样怎样讲像单反机呢？主要是因为它的 AI 技术啦，不管是景深啊、人像的调色，还是 bokeh， 都会比较模拟相机做出来专业的感觉。所以我马上来实测看看。首先看的第一组人像样张啦，左边是开了人像模式的，可以看到整体色调都是比较粉嫩一点，脸上的瑕疵会被修饰掉，可是该保留的东西还是被智能的保留了。再来要看的就是它的背景虚化跟景深啊，怎样说模仿单反相机呢？它后面的石头深浅都是根据不同的距离来做到一个 background blur 的，不会说一整片都是 blur 的感觉。OPPO 还有一项技术是根据每个人不同的肤色单独的做调整，也就是说不同肤色的人一起拍合照，也不会有突然间一个人太过亮、太过爆、太过黑或太过暗的问题啦。接下来看的就是超广角跟1倍镜头啦，这里2颗镜头都没有很大的色差，但是不知道为什么用到这个2倍的人像镜头，突然间肤色会变得暗一点，但是5倍电子变焦的时候又突然变亮了。我猜是有时候如果没有侦测到人脸的时候，它就会开始有一些 AI 的调教没有做到啦。当然拍风景的话，我觉得整体表现都很不错，Dynamic Range 有拍得很好，再加上它有各种不同的滤镜都可以给你去玩的啦。那前置镜头拍人像，我个人觉得也是很满意的，因为它对肤色的调教跟瑕疵的修饰都是偏自然的，而且还有0.8倍、1倍跟2倍的选择。续航的部分有的是4600mAh 啦，80瓦的 Super VOOC 超级快充啦，是真的很快一下，大概是20多出头就可以从0到100%充满了。至于处理器的部分，搭载的就是 Dimensity 8200，Geekbench 的跑分大概是3125，里面内存部分有的是12加512GB 啦，还有 RAM expansion 可以冲高达12GB RAM， 也就是说你的手机可以最高是24GB RAM。
很夸张高。虽然它看起来很像一个女生手机啦，可是它竟然有 Pro Gamer Mode， 这样子往左边滑开来就会给你选择不同游戏模式啦，还可以随时侦测到你的帧率是多少啊，手机温度是多少，帮你做好更好的控温，各种 gaming 的设置都可以做到。最后它里面搭载的系统是 ColorOS 14，也是它第一个使用这个 ColorOS 14的新手机啦。总结来说呢，我觉得它的手机颜值真的非常的高，手感很棒，所以 OPPO Reno 一直推崇的是人像级的拍摄都是很厉害的。果不其然，它的颜色调教真的是很自然，而且上一代 OPPO Reno 10 Pro 价位刚刚发布出来的时候，大概是2199，不知道这一代会是多少嘞？截至现在我还不知道价钱，大家可以在下面 comment 一下，希望它的价位大概是在多少嘞？1,490